们，大家好！今天是2025年的2月1号，星期六，晚间7点50啊。今天来到瀑布，找强总小助理，有演唱会，大家猜猜是谁？不等了，咱们进去。Thank you so much, right? 你看谁来了？你知道是谁你就看呢？啊？什么玩意儿？看谁来了？我一会儿上去。动力火车。哪个是动力？哪个是火车？就是那个。一会儿给你介绍一下。一会儿上去问问他。有什么跟雷总讲的？雷总啊，这个由于你的贪玩，你将会错过很多艺人。是吗？今天我先告诉你，这是其中之一。本来今天我在犹豫，到底是去纽约看赵本山，还是在这儿看动力火车。这只是刚刚开始。对，这只是刚刚开始。姐姐，都说你今天要喝酒是吧？好好喝啊。马上那个韩国的那个男团就过来了，3个人，完之后就安排好了，完之后他们一块儿吃饭，喝点酒。安排3个啊？这个不是开玩笑。我们来过2次了，但是第一次是跟周慧一起，对不对？算是比较小的一个。对。然后这次是这个自己开的演唱会，所以今天这个算是非常的兴奋。那这个来到加拿大啊，很多的朋友不晓得这个大家都是当地人吗？非常漂亮，尤其是从我们饭店这个房间呢，这个看下去就是这个那是什么瀑布啊？尼加拉瓜大瀑布，这个非常尼加拉瓜有瓜吗？应该是尼加拉瀑布瀑布，这个非常的这个雄壮啊，真的是来到这里的心情非常的开心。那尤其是在这个新年的时候。
这就不是我，请看着我，请拥抱我，替我别流走，好多话想说，好多事要做。当山峰没有人救的时候，当河水不再流，当时间停住，日夜不分，当天地万物化为虚有，我还是不能和你分手，不能和你分手。红尘作伴，我们潇潇洒洒，怎么不能够将人生繁华，对着tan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我们红尘作伴，我们潇潇洒洒，怎么不能共享人世繁华？对着tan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怎么不能共享人世繁华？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我也潇潇洒洒，怎么不能共享人世繁华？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把握青春年华。最后一遍，全部一起来！好像我们的歌都唱完了，对不对？没有。这个当这首歌呢，这个我们不能放在很前面唱，因为好像唱完之后，大家可能就会想回家了，对。所以我们就可以放后面一点，大家等待一下。所以这是最后一首歌的意思啦。如果大家想听的话，我们可以继续再唱别的歌。再会吧，我的青少年。像色彩，好像你在我面前永远永远不分离。谢谢大家今天的热情。这首歌叫做《忠孝东路走九遍》。哦，忠孝东路走九遍，天地山河的记忆，你我的地面，我从早到夜，是从回家。